走进石灰窑，是被这棵古老的松树吸引来的。有缘的是，一进村口就遇上了正在帮邻居办事的村委主任老武。大爷您好，我们是村际摄制组的。今天呢，我们来咱们石灰窑村呢，就是想跟您了解一下咱们村里的情况。现在村里有多少口人呀？现在村里有160多口人。常住人口呢？常住人口就是30口，40来口人。那咱平时是靠什么收入呢？靠这个种地，山上这个采点莲壳。因为说石灰窑这个莲壳生产莲壳有1万亩，就完全支撑石灰窑的这个上经济可收入。不仅支撑石灰窑，而且这个有多少样人每年来石灰窑挣这个钱，有的挣过1000、2000、3000、4000，甚至5000、6000都有。不要说现在和他杨家买很多第一出的是石灰窑，一开始杨家人均收入不到100块钱，200块钱，石灰窑人均收入1000块钱。就是石灰窑这个地段嘛，是在杨家比较是一个可以说是比较富裕，也容易试一试。是吧？那这是一个这我们叫杆儿，我这个杆儿叫啥？这个杆儿在古代中是一个是一个大门，也是个官腔。是个这就是说的，在石灰窑这个地方叫后杆儿。因为说往后就是说水往前走，水往前流，水往那边流点前，往后就是从杨家流点水，杨家叫后，往前叫前，这叫后杆儿。那石灰窑有2个杆儿，可能看见那个杆儿了。那个杆儿。2个，因为说石灰有2个杆儿，在杨家只有杨家村的石灰窑是有2个杆儿。这个原因只有一个，证明是当时的这个在古代这个时候，杨家的石灰窑是一个堂堂大路的交通最要道的，那就是把这官腔这个要通的。就是说原来的河北人就是上来从杨家一走，上他往咱以前叫辽县嘛，往咱辽县走时候，说如果走上杨家，从河北上走杨家，必经之路就是西安走石灰窑。这就是2个出京2个杆儿啊，你京人去哪儿，出京你去哪儿，这就是一个道理，这就是干烧的就知道，这就是个出京2个杆儿。那这个杆是什么时候建的？这个杆儿后来道光年间重修，不知道以前建杆儿咋做的清建的。道光年间是全国的普遍重修。这个杆儿以及原来的封建是很多，以前有壁画乱七不知道，就是那个以前有圣像在这绑的。壁画上边就现在可能还瞧见点痕迹，就是啥一说这个子孙不孝啊等等啊，有笼罩呀，就是这个。我给你们看见了，从这看见这个已经看不见了。原来这条井上，就是这种，你看有漏，知道吧？就有下雨了风雨。原来的壁画就是说，谁要办了坏事了，好像是比龙庄，就这种给他画的。那这供奉的什么？供奉的原来供这个龙王爷。龙王爷。龙王爷。你看这个柱上能看见这个壁画，它有壁画。这个壁画比较明显。这平房壁画，它那墙原来墙壁画可明显。你看这还有壁画。但是我小时候壁画都还在，你看这是你看这个东西，这好像是个人这个人，但是说这都是当时原来以前都讲述一个故事，就是说几个人不让杀猪，你看多讲究，就是这个，你说孝道，是吧？说是孝道父母，尊重这个中国他那个以前的规矩，他是看一个以前的经常的这个地方做，要按照历史来说，石灰窑要是有人的历史，好像是北宋前一代。人说北宋那个时候，这个地上都已经这个周围到祖上人了。人说祖上人呢，要按照当时的从这个书来判断，当时的就王军那个封的那个小旗来判断，最早的小旗就是上小旗啊，虚宁元宝。虚宁元宝就是北宋皇帝，不知道哪一代。西风的虚宁元宝，虚宁元宝，人家那一代那个人们好像就多了。
那个时候，当时这个村它不叫石灰窑，就叫石佛窑，后来是叫串了，可能在明朝以前还叫石佛窑。叫石佛窑，那为什么叫石佛窑呢？就是原来在这居住这个人，就是啥来居住这个时候啊，家乡就是石灰窑那个从边面就有个石窑，里边放这个石佛，就叫石佛窑，有个窑有个石佛，两个叫石佛。那咱们能看到，现在能看到这个石佛窑吗？哦，行，咱等会儿就去了，给你看。嗯，我看见进入咱们村里面，看见有好多这种老房子。现在老房子也有点不多了，后来在农民大再前去这个人里边多，到了房也拆的不少，反对不少，但是留下的已经成了残缺点也是残缺少，就是这个。看这个进到这里，所以说这就从那进来以后，就是这个就以前那个人古人嘛，就是赶集上家行动，等等的从这做买卖，走路就经上等等的做买卖这个路，从这走都要经过这个地方，你这叫做住着人。原来从这有个小窗户，下开窗户，从这买点饭，这个人过客从这吃点饭，起来才走。当时你这有2个这个石狮的，石狮的就看着那个看这个松树底下这个山叫我们这叫龙嘴，因为啥叫龙嘴的？但是啥在雨季时候这个经常有河清水河走，在上有龙就在这喝水嘛，看这个龙嘴。根据他的一个讲下来说，有龙嘴，所以说这这里有2个石狮子看着这个龙嘴，这当时是一个和尚爷庙。后来63年被他冲走了，63年发大河那个时候。那现在那个石狮在哪？没有了，早就冲走了。63年这河就上来这个村了。1963年咱这复活大水。那到了雨季的时候，咱们这个河川有水吗？有咱每年雨季有水。有水就清水河，清水河。那咱们村里头这个饮水是靠这条原来这个人多生学多那个时候就靠这条河饮水。就靠这条河。以前那个水不如的，清水河也是挺好。那现在饮水是靠？现在是99年是选了个地景就你看见这个，在1923年那个时候，布鲁军独步居住在马家那个时候，石灰窑这个地段居住过4个共产党的一个单位第一个就是布鲁军教导队，布鲁教导队就在这个家里居住，就在这个家里头居住的。就在这个家里，当时这个布鲁军教导队就在这个家里。看到拍。这个房子快看。就在这个是布鲁军的教导队这边去，就在这以前布鲁军的办公，教导队办公就在这办公。八路军教导队的办公处但是说布鲁军这个教导队那个时候，那也是1923年石灰窑这个当时有农会那叫农会主任那个主任就是务河的。因为啥务河的，他是从干部的，就帮他布鲁军这个当时1923年的石灰窑的农会主任，这就叫务河。这是什么东西这个叫河捞床。河捞床以前咱都用那个河捞床，拆河。这个河呢，就是说拿这个鱼胶推成细面，然后拿那个玉竹皮把竹皮推了。拿细皮剁碎，再从那个磨上面出来面再晒下来。但是从这儿到河那应该有压的东西。有。那现在这个房子是属于个人呢，还是属于个人？现在还属于个人。现在这个就像在1997年这个人还住的蛮多的，人还多。97年我是当主任的。97年石灰窑那个居住人口还有250口了，就还在这个村居住。后来2002年，教育体制改革，全县撤了小学，把石灰窑村撤了学校，这个人都没得点念书，不让孩子出去念书，所以说这个人都在出去。这个再一个，咱再往前走，就是1923年，除了那前第一个教导队以后，这祖国布鲁军4所第4医疗所，是老人们都说是4所医院，实际上是第4医疗所，就在这个，就是医疗所就在这个门住的。这个就是这个东方就是布鲁军的4所做手术室，里边就是满腔百步过了，他在里边做手术。再一个还有2个单位，再下一个
这就是呢，下一个就是杏花日报采集站，再一个就是苗下看图馆。那在咱们这儿住过多长时间呢？他这住了3年。3年啊，住了3年。像咱们这个古街道一共有几个呀？3条。3条古街道。像这就是经过第2道街，那是这横插第2道街。你看这一座房也比较是一个古房子。古房子你看见它这个你看这个故里家具，这就是书厅。10条。这叫书厅。这叫书厅。这书厅是你看那个以前那个比较有钱。这里边还有这个，它这个干嘛？这个外蒙栓我就不会理解这是干啥的。外蒙栓。不是外里边串个，外边不串个。你看这个。这个是干啥的？你看这个，你看这个，应该是这个串个。我小时候我就在这给他串过根，我在这给他都做过本。你看这摄影有个这个蒙上，这个他的。他应该拿这个拴在这儿，拴到这儿，就外边进不进来，这个就是这个摄影，两边那个掉了。你再看这个架子，所以这样社会上这个古架子也比较寥寥无几了，但是说就还能造价这个横架。这个横架你看看社会上那个以前人跟街坊居住那个前面看了你就看不见了，但是你是看见3层。就是这个圆的这个是吧？这个圆的是3层的窗户，但是这个3户就不一样了。都有它的故事，都有它的含义。那它这个也是这个咱们个体户的房子是吧？这都是个体户房，到现在这还是个体户的。以前这个97年这个房都好整整，咱20多年就都他没有居住就他了，后来收回他长时间长的树。那像这么珍贵的东西，咱们没有就是村里面没有保护一下吗？没有。你看这个。你看这个蒙楼的这个，你看这个蒙楼上，这个东西，你看这个东西，它这个分3角图案都不一样它不一样。最下面这个，最下面就看这个就看这个它对这个要按我现在分析，这个东西它是营养不高，这个东西它也是对营养不高，是2种含义，这可能对这个宅呀。好像有一个镇宅呀等等的一些故事，它的所以说这些，你看这个鹿写那个灵字，它都有故事上边，你看那个鹿雕铃部分。所以说社会上这种家族原来基本上都会了。家门口其实都有这种建筑。都有这个家族。蒙路，这就是社会上以前的蒙路，你看农户的蒙路，这几个蒙路。我这样你看看那个。这是又一条街吗？又一条第2道街。这是第2道街。第2道街，这个社会要3道街，咱已经进入第2道街。社会要第3道街。虽然这个街都树子扔的比较干净，石头街抹的明晃晃的，你看见都他抹成这个样了。你看看这个街都抹成这个样，你知道吗？所以说，以前都在以前这个街面就是好街，社会要这个资源的样子是比较齐。咱就说，那个扎镇家的住的共产党的以前第3的居住点就是杏花日报采集站，在这里边住的一个动物房，在这里边住的是杏花日报采集站，是1994年这我兄弟是没让这个房翻开了，撬出来的痕迹了，这就是杏花日报采集站在这里。但是社会原来社会嘛以西山为主，说社会那个土路建筑可多了，所以说基本上有钱那个人都有土路，这个房就有土路。后来听你说不是日本上的，是那个叫啥延续山那个部队。大白以后，社会要别上农民，穿上农民的衣裳，跑上去。那个是在行业。我见这个房子大部分70%的都倒塌了。倒塌。这20年以前这个人塌下这个。20年以后这个。我们这是一个什么庙呢？你看这个现在吧，现在呢是一个是奶奶庙。在很早以前社会窑，听老人们传说那个时候社会窑人叫社会窑村叫石佛窑。石灰窑这个人呢，在这居住那个时候，石灰窑都在山上居住，周围山上居住。他并不跟现在一样，你说小村落大村要搬到城市里边再搬到大城市，他生活不了，他必须都在山上居住。
因为啥？这叫社会窑，原来社会窑这个人叫社会窑，那个年代那个人都在周围山上居住上逢年过节呀都要来这儿烧香供香，祭拜祭拜这个社法，就是说这个保佑一年的平安吧，四季丰收啊，就是说就来这烧香。那您刚说这叫社会窑，这里边有个小窑，原来有个小窑里边种那个社法，所以说叫石佛窑，后来叫传染叫成社会窑，人们误解，后来登记兴起的时候就把它登记成社会窑。好吧，这儿为什么这么多小洞呢？这个窑有讲究吗？这以前这没有，这好像这个东西都，这是后续生成的。以前这个弄是没成那些。哎呀，我看见这个洞挺深的。啊，成的这个洞深，这个洞深，这个洞小。小洞是吧？啊，你看，你这社会窑古盆，因为啥？你要说起来古盆，古盆的，这个人们来建筑的时候，他没有上土，他必须得有主床，主床就是实验依据。啥叫实验依据？古人们在这建筑的时候啊，在这盖房的时候，必须得有主床，下去那儿住，下来实验居住，有依据啊，这就叫实验依据。因为说古人们来到这以后居住，实际上从这个沿着更加墙面，石上窝棚里边居住人做饭，你看这个都是石壁做饭，兄弟都有沿，包括这个这个它应该是你看应该搭的东西啊，这以前是酸铝的啊。还有个以前往前走，以前这个小裤子，这都是插的砖，穿的杆子上面做窝棚，就是这个，这不是上这种睡觉窝棚。你看那个后院，你看那个找人。啊，你再看见这个，你就看见这个实验依据。挺有那种生活气息的。你看，古人们来到社会窑之后啊，来到这个村这个时候，建村盖房之后，就都居住在这儿，不管他姓啥，不管哪个姓氏，都居住在这儿。哎，居住这就是你看那个泥巴，这就是当时的这古人们来居住这儿，这个地方都是搭上窝棚的，这种木头，这就是这就这么干，来这前边这走。里边上边搭上草，里边居住，在这生活家属，这就是实验依据。他最早，他人先居住套，后来才有土房。那大概是哪个年代在这儿居住的？就在宋朝附近了，就宋朝前期，应该是前期，可能就是500年那个年代。建筑一开始古人嘛，一开始社会有点人的，他不在这，在山上，在山上。老五滔滔不绝地讲述，我几乎插不上话。我已经深深地感觉到了这个村子的古老，代代传言的原长。一朝朝，一代代，就是这样聚了又散，散了再聚。石灰窑的山，石灰窑的树，石灰窑坍塌的老房子，都在给我们讲述着一个又一个的故事。但是我们远远没有想到，将要听到的是多么精彩，多么感人。宋朝前期时候在居住了，是在宋朝前期在居住的时候，有个姓吴的。那姓吴的石灰窑叫占地户，我说石灰窑面积有多大？我们也咱没有拿尺子拍过，横跨是8里地10平方公里，就是这个。因为啥？你看这一边到以石灰窑为中心，南面就到这个格勒铺的，翻过去格勒铺上，也说山下边还有石灰窑的界限就在那儿。以北面的就到那儿，就到那儿，就是这个各道新店磨沟大交界。以东面一个羊角东子崖大交界，这就是石灰窑地盘。以西面的
就给冒天那个镇，就给冒天那个镇最后那个村给南崖沟，大将军就是石子岭，就是作家江秀南出石子岭那个后进大将军。所以说石灰窑这个村就正当面积。当时这个石灰窑这个祖宗，石灰窑这个新屋里来了石灰窑之后，你看它大部分的这个房里边的房最关键的方式都是新屋的，但也有级别形式。就是哪个屋？文物的屋，文物的屋，就是文物的屋。所以说新屋里来了石灰窑之后，新屋的祖先来了石灰窑之后，当时做过弟兄两个，老大就在这继续繁衍，老二就去了武安。武安城那个大头根儿，原来你现在你瞧不见，它可能还在。有武安城那个古头有么大头根那道街那新屋就是石灰窑。哦，是这个石灰窑近代的新屋里，西黄庄新屋就是这就左圈县西黄庄那个村新屋里是石灰窑的，各道有新屋里，或者杨家有新屋里，或者是现在这个石县青滩这个地方新屋里，这个人都是石灰窑移民出去的。所以说石灰窑新屋里是在外边很多，他不在石灰窑居住，多年以后出去工作呀或者移民啊都出去，这就是石灰窑移这个。但是说这根儿就在这儿，这就是石灰窑根。当时这个说老大就老二去了武安，继续发展，老大就在这做了弟兄4个，这个人当时那个祖先就分地盘嘛。放着老大南面就以石灰窑为中心结乡，老大南面，老二就西北面，老三西面，老四东面。所以说以这个石灰为中心，一套的思想就好开了，就让你去那儿繁衍生存，就是说大秋农田建设。这要有时候上山道间，你还能看见石灰窑每一道沟，就整到每一道沟啊，都是从根儿到山道间都是修的梯田。你说这说明了说石灰窑那个时候年代那个人就是最多，因为说找最多的就是从那儿也是开山到顶，那个地都是开山到顶了。所以说这就形成了个石灰窑有石故人，有石家的人。你要说是你是新屋的，你是哪家的呀？你叫我吧，我是别谷的人，我是别谷人。因为啥别谷人就是别谷人当时祖先分给你的别面个，你那个就是说我这个祖先嘛，就可以别面个生存，就是修田农，就是修地，去那生存，就去那繁衍。长时间以后就形成啥了？南面人、北面人、西边人，或者是东面人共同，就是说他各管各，红白喜事就是一不大交头。你说南边人管南边，北边管北边，西边人管西边，北边东边管东，形成了东南西北。它是说这一个祖先，这就是和你南边这个山上望啊，当时说你这个南边山往地方，当时这个南面好像在说很多年前以后又分了2个，又分开了，有大南谷、小南谷形成了。就是南谷有2个谷，石灰窑5谷，就是大南谷、小南谷、东南西北谷，这就是5谷形成，这就是石灰窑的5谷形成。听好像是你讲你西黄的那谷，你好像是西谷的城。以前是在这个清朝出过句子，具体石灰窑年限，以前出过啥咱也不知道，好像出来把唱戏可多了。行，我们再往前走。大爷，我看见那儿有3棵树那个是有多少年了？那个树据我分析来说，最少也有400-500年以上，因为啥那个树条件不错，有400-500年以上。我小时候。我就是6、7岁那个时候，有人那个老汉叫张王硕，他就告给我，告过你要记住那松树啊。也是，你看我到70了，那个松树还没长。我小时候老人就告给我，他说70了，那个松树也没长。等你到70了，那个松树还不长。我现在55，那个松树就没长。其实它也长了不多，变化不大。这说明了长能出个松树，那3个松树，你看正在石头缝上长些3个松树。那个都是不容易长的，年限很长。那就再看第3道题。第3道题。在最困难的时候，石灰窑这个人并没受到指，因为啥？他有柴火烧，有木头盖房，还有木头能买卖以前，所以说这些石灰窑这个人在这居住，年限长。这个可能生存。咱现在这位就第3道题，这是2012年
这个是2012年这个时候我们让水泥挡了，原来这都是石头街，都是明晃晃弄那个石头街。这个石灰窑不仅是个古城，还是古驿站，上叫古驿站，咱驿站旅馆。就是河北人上来，河北人往咱辽县，当时的辽县送行时候，都要送到这个地方。这个地方是当时的石灰窑的公共场所，石灰窑集资的公共场所。但是这个方式翻改了，后来翻改了。原来不翻改那个时候，你这个碑就在这压的，原来那个石头墙就压的这个碑。这个碑文上边就有个驿站这2个字。具体人奉献以后，这就是送行的地址，就送到这儿。这就是当时说这个有的是集资了多少钱？这个你细看是大家集资起来一个公共场所。碑记。原来有西天就有庙，西天必须得对庙这个庙才能看。西天属虎，前面必须得有庙。这个庙当时这个没有这个杆，以前没电那个时候没有这杆。当时这个庙是80年代给人建了，从翻改了。当时这个庙里前面就得最少是1米呀，最少就在这1米多，就在这个庙前边有4个，就是几个明珠，1个明珠，2个明珠，3个明珠，4个明珠。这4个明珠顶着一个戳眼。在那边最后明珠进来有大门槛，大门槛里边都是这种东西，都是这种。不过留下个门下边还有个这个，整个是他们墙，整个就是这个东西装饰的，里边就是庙。他以前那个建筑风格好像就是这个，他主要那个他讲究的就是庙就是给圣神看戏的啊，这是你看这个是西台，你看这就是西台，这以前这个西台就对这个庙。这个庙下了就是80年，可能有30年。石灰窑以前有个这有个讲究，是这个啥？就是说石灰窑有个啥？老人们经常传说，啥是啥？你说7月15小过年，老少闺女都聚全。意思说7月15跟过年一样呀。7月15跟绿15就是石灰窑的灰，就是庙会。就是庙会，就是说，在这6月，特别是7月15，这个啥，不管教出的姑娘都要叫回来这聚会。那这个戏台是什么时候修建的？这个戏台建的风格，给咱北方人，给咱这一代人，一些磨狗啊、冬子呀，或者好像有点不一样。都有这个戏台的模样，但是它不给它都建是一样的。不过这个东西都没这样，这个东西都没有了。以前有这个门是吧？这个是有这个有正好这个木头在这镶的。这里边也不是油漆，原来这个里边它也是烧那种格栅，就那种花长花是种格栅，不知道那个格啥都来了。但是说这格栅两边有小门，你看它有个车窗、经窗，有个经窗，有个车窗，有长西不是一长一长，所以说就车经窗，中间是格栅，这右面都是格栅拧，都是格栅，里边就做大柜的换衣裳的化妆都在里边出来唱戏。但是说你这个戏楼，因为声音能把声音放大了。声音放大上，以前那个古人们也很可惜，所以说他有个网，叫咱说网音，他家这个所以说这个东西呢，随着这个声音以后，戏就是这个演员们从这唱了戏以后，这个声音经过混住了以后，你看看有个二层皮，你看对，它这个建筑好像跟其他不一样，有个二层皮，再返回来送出去可远了，他们也愿意听得清楚。意思它这个建筑是为了送声音送声音。你要在这个才唱戏，大院你就听见了。你出去西边的唱戏听不见。好，它就是这个县里以前有个扩音器，县里以前没有。你看，这是以前的地主磨坊。地主磨坊。他这前一条草坡都要换。以前那个磨坊就来这儿劳动锤磨，用人来加工。那进来看。你看这个房多宽，这个房塌了多少年没有，它也塌不到。那为什么？它有质量不足啊，建筑特别好，以前是拆木头的，
是。你看这个窗户，前面还有一天这个一天古人呢，意思的，你看从这个窗户，这就是上道理，还有跟讲不同的。但是说这个是现在的，不是这个是不是这个不是以前的，这是以前，后来没讲给他讲。这个是社会要这个土路，原来这个土路可多了。我近代我记得就踏了这个，我记得就已经踏了3个土路，这3个。这个社会要也有钱的这种，就会地为主，这个3个，这就是地了。你看把这个窗户卖了，原来这个原没这么高，一16往上卖的，原在小边，这个土路这个。这还是2层的，2层啊，这就是以前的人要住一下，人一住楼，这就是土路。你看你这个从这个不过16卖了它了，但是说卖了它，原来窗户已经都不在了，进去里边有楼梯的上去楼上去。那你这也属于一个地主家的房子他以前有钱，对，都是地主，里上面有时也有钱盖的房，你看那都是木头啊。是能看见。这个里边，你看都是木头，你看，都是这个东西嘛，都是2不都盖起来。你看这个，到多少年了？你看土里边还没出来。还是这样的。上到里了。所以说你这个建筑往整个建筑，不容易，你这两个看过这个里边。是。这就是你看这个建筑。所以说这建筑以后就不知道多少建筑了，这原来这个也都很清楚。这是上层。上边这个楼梯就在。楼梯那个楼梯从那上去，从那楼梯从那上来了，它成那个样子。你看，这就从那小边从那地面上来。这个是什么时候买的？这是2016年，不是2016年7.9洪灾。要不这个楼比较完整，但是就掉这个楼比较完整，还能上来下去。那这个东西呢也客气了。实际上再把这个建筑起来。当时我跟你说的社会要，也记住的，也都有以前分了山，就是的东南西北部把社会要地盘分开以后，来这繁衍生存的时候，你有规矩。社会要，每一个地段都有自己的地名，但是说有一个地名，有一个共同的山，叫五元闹。五元闹没有分，在自古以来到现在一直是公共地，一直公共场所。它叫五元闹嘞，当时也是以前那个人。都有规矩，就是说，不管你东南西北部的人，不管你东南西北部的人，就是说，你这个姓吴的人啊，因为说只要有这故国老人的这个人，都比方说吧，你哪股有了故国老人了，你去那个五元闹那个山上，给他割柴火，给他种地养活他，轮流养活。轮流割柴火养活，比如说嘛，叫做烧柴，轮流。你东股也是，那就是西股、北股，仍然你有故国老人了，才能去享受那个山上长那个柴火，供他烧。这就叫五元闹，没有人叫那个人才能去，没有人演了才能去享受那个公共场所。这也是咱们这个石灰窑这个规矩这就规矩，家训那是规矩。往前边走了，就那个山底下，那有个烧不鲁军辽阳，现在辽阳上家。不鲁军有个避难处在这儿，避难处里边长最少有20多米，宽最少有15米。它是一个山洞吗？所以说嘛，是个山洞。日本从前边来了以后，也就是后庄来了以后，日本他只能看见日本了，日本永远看不见他。上月多现在避难，那就是不鲁军的避难处。当时比我上一代人可惜那收过子弹。那个以前那个子弹就随便拉谁没人管，上子弹把叶着了以后，照正说的给女人们一边嘛，那里都是用的，这人家没子弹。就是社会要这个村儿，因为啥有2个古宅遗址，一个是京都一个古宅在那儿的，现在那古宅上面还有19还在，一个就给后庄到交界，那有第几庄第几北，那就是界限。那个古宅遗址上边有个2、3亩地等当。古宅有那个城墙、石头墙，绿的人在那生活在那儿。后来这个不鲁军在11、23年在这住的时候，我出那边那个年轻，就说轮流就现在站岗放哨，轮流现在站岗放，站哨岗的就是把着日本从左就当经的，就是当时的这个撂下来，就他来养鸡烧汤时候就走这个地上呀，他不走转杆岭没有够，这就是必经之路。说啥？从左圈这当时的撂下走了学城就要路过社会啊，这是肯定的，这就走这个地方。所以说那一代人，不管是国风小学、初九寒天，轮流在那站岗放哨。
其实也是替那个八路军，然后在这站岗。可是八路军在这有多少人呢？多少人在这上元在这救治啊？这个，所以说生肖这个，你就像我那个祖辈嘛，生肖这个人多少就去山上看木头、烧炭，那一代人都会烧炭、烧木炭呀，支援天下，自战。可八路军那个人就跟石灰窑这个人嘛，我说共产党八路军跟石灰窑就是一家人，就是亲人。可是说当时的义兵，我听见吴科都说，只要弄下了就给农户补害的。就是不是他要下了，腾开手给农户补害的。如果是八路军这个男兵们，只要有时间给农户挑水、舀菜。所以说，在社会上每一户农户都要腾出来一半方叫八路军居住，叫部队居住。所以说，那个当时那个八路军啊，共产党八路军就给革命老群像，不会改变。淳朴善良的古风，英雄无私的品德，在这苍古的驿道上传承着。我不知道应该感慨劳务演讲的激情，还是应该感谢这里人民的情怀。我只有含泪深情地看着这方土地，久久久久。这块土地荡漾着古老的风，这块土地渗透着鲜红的血，没有多少光环，却依然默默地传递着它的本能和品质。那咱们这个八路军在这儿有多少八路军在这儿住过？具体人数咱了解不清，好像我当时听见吴科都说这个时候八路军有可多。因为说他组的你看帮八路军组的2个单位，一个教导队，一个第10所，10所，还有2下看守所，要站岗看犯人啊。新华日报采集咋看那么多人？现在这还住着人吗？这还住着人，这不这个他这个格子他这格子这个形状，一个星星一个格，这是后来那个毛衣，这个毛衣没啥意义。后来。这个房就是老房。那咱们这儿有没有就是体现历史的东西啊？就是除了房子，除了房子体现历史的东西，就是那个西路瓶盖，还有古书，还有的体现历史你找不着那还远的，还有那古栈道已经体现的，都知道古人们咋的修那个路嘞。你说这是个主要这是个主要交通要道嘛？你说这就是个交通枢纽地道，这必须得有那个路。那个栈道在哪儿？在前边。就还有最少还有5里地，5号的城走啊，这就走到那个大峡谷附近了。你家走向将军广场那个社会大厦，这样的，就在那个大峡谷在下边，就在古栈道下边。咱说那个第一个杆出来就是进来，这要出去，这就第2杆出去，这就第2个杆。第2个听说你是供奉的官爷，老官爷官爷就是这个咱这个农民都叫这个老官爷。这个是后来重新修了的。他后来是重新往前边闹了，这都是后来闹了，那把顶都下重新闹了。但是说你这就是往外走一根，这个根它是右背，这不这个背，这叫右背，这个背一直没摘了。这个是创建时候的。创建时候。他那个他不是他不是一代他不是1年建的个，他应该他应该不是1个年，应该不是1个年，所以说这就是往前走的。当时呢这个根你说的是1963年时候扶老大水时候，这个根那么淹的好强了，水就没进去降，好像那里边灯就没熄了。那老人们经常说，就是上河路的时候，那个是就有水劲儿，它是地下没收了水，水就淹了黄墙牛子，根上黄墙应该进去的，可水就没进去，
那个1963年这个根儿上升了，这就上升了这个黄杨节一样。你看，咱这个黄山脱里昂就很平坦，是吧？你看见没有？你再往前，你就是个岐山怪是古香谷，就是那个。所以说这就这个结构就不一样，有边结构了。其实也这方向这开发。那它这个为什么不一样呢？这就上结构变化，就从这开始结构变化。我给你瞧，你见了味儿？你见过？你见过将军广场那个味儿？我不知道你说的是。就是我头2天我还迎着你那徒步俱乐部是，你进那谈下有，你看，它前边就是这个，你看见没有？你看，你见没有？哦，这个地质不一样不一样。你看，整个这个漳河支流搁这过去，这河搁这过去了啊，人搁这出来的，你看见没有？哦，就这个，你看这个。这回迎着你的去转不着的路过，你看这个，看这个小公交。你看，不是上面那个都是一层一层的，就是不一样。这头跟地形结构不一样，你就这个，你瞧瞧。我知道这个，我知道这个。上边这个，我知道这个，这就是跟已经变化了。这还有个应该折叠嘛，应该折叠把不鲁军这些这个降出去，因为说要不鲁军的避难处啊，因为说这些就像不鲁军埋到这里边人可多的那个人，无名的死可多的，这可多的人在这是埋的。这个他不是一天都好了，因为说在就是抗战胜利70周年那年是06年，06年是吧？06年我还领着党员代表、军政代表，我去材料点好，替不鲁军专门也是专门有个女兵是四川的人，当场编着，我听见说的。专门买了一个书，你看他不给男人买书，就买了那边的那个波上，专门今天2月某根材料点线好，这个线我还洗了钱的。但是咱这个水平有限，毕竟是没有传统化。那个你刚刚说的那个清漳河是从清漳河支流，漳河支流漳河支流是社会要求漳河支流源头。支流之一支流源头，支流之一，对吧？支流之一东支流是源头，这就是个源头。下上水都流到这，流到这个腰劲的水是都从这儿。杨泾每一个山上从这儿走的，都从这儿，这也不是都流到漳河。人家那什么儿子山，就意思这都从这儿都这走江口了。这块北地嘛，北地你不管是你走到山上那个水走上这都流，都搁这流。所以说社会要有时抓了。那咱们社会上还有我们是2个地形结构，你就知道。第一个不是，第一个是有2个地形结构，第2个有2个生态气候器2个生态自然气管，一个生态自然气管有1万亩生态链条。你到10月16、17号了，你来这我叫你瞧瞧，满山遍野黄花，但是树没有发芽，都是黄花，这第一个。第二个就是我说第2个就是气候多特系，就是说自然气管是一个生态链条。
第二个几大器官武松。武松哦，我知道。到了王朝以后，就是好像文化宫国一个领导还进就跟省书记说了，叫把原图给他发国际。因为啥？他正觉我以前在济南是做小货官碰面，只有社会有武松。武松，哎，我叫你瞧瞧武松吧。那个武松在哪儿呢？那在我现在手机上。不是，我说是那时候是在哪儿？不是，那个武松它有前提条件。你要出家社会你找不上。武松在社会要发生2个季节，一个是春天。一个是春天清明以前，一个是9天，树上久了就会发生武松。这个武松从哪儿发生的？武松这个东西都有科学依据。因为啥？这个石灰窑是在这个河边的这个顶端啊，特别石线顶端，最高处石线顶端。但是说石线再往石线要么格勒铺那个上那一沟嘛，上那一带那个沟扔那个山谷太窄，就是说小鸡下边有40里地有个青苔湖。突然9天或者是春天形成了这个气候特别热那个时候，知道吧？9天也有热天时候，特别暖和，那个天第2天就有武松了。第2天就有武松，就武松上就上那个青苔湖那个潮气上来了。上来以后就凝结了石灰窑这个周围，石灰窑这个植被丰富啊，武松特别多，要是就凝固上去了。大白天不下雪就有武松，有武松啊。这个9天武松能听。那我看一下你拍的照片，看一下你拍的照片，手机上的照片，给你瞧瞧。我讲是有多少人有武松搞过网叫居书记，我就有武松他也拍过。因为啥经常不断这个，因为这就你看武松，咱回你瞧，这个很远了。我换手机拍了还是你手机拍了一回，那个手机拍也可多了。经常会发现哦，你瞧，还有，你看这个树多好看，瞧，我这你瞧，你看就没小雪啊，看见没有？它不是小雪的这些，晴天，晴天，你瞧，看这个，你看这个就是社会窑的那个东南西北湖那个啥共同峰前边在那个松树，柳树，就是那个，就是这个，这是个古树，第4个古树，你瞧这个，你瞧这边就是它，你瞧，你再瞧，你瞧，调来大众旅游区还得好干了2地事情，来的吃了这么宰了。这个东西啊，只要行程传过去，来的可快的。它那个行程需要，就是它能停留多长时间？少冬天2天，夏天了就春天了嘛，上午以后就没了。现在是不是该有了？这个叫过节了。过去了好几年了，现在温度都高啊，温度高。哦，他这个那个上去刚我领他来，最后给讲个什么？那个什么你有故事。因为说叫什么？原来咱这古人那有个路啊，就走河滩，走河，这就是水流的地点，就是人走的地点。对，就是这个。啥进社会要村，必经那个石门，就是那个。石门在哪儿呢？在那边。啥？进石门有个那个生态那个山跟老虎一样，那个看的那个石门。就是说，在俺这也有句话，就是说娘这个说。就是说，焦顶棚虎头山，一颗大鹰在眼前。就是一进那个石门，就看见焦顶棚，又看见虎头山。山上有个大石头，放的就是个鹰，就跟鹰一样就是这个，就是石门。
是那个地震嘛。不过家里鲁秀就1996年，那年那里边院里边放了4包小俺唱成一个那蹦表演，跟俺那个不好看了，原来真好看那个，就跟老虎一样呀，就是看的那个什么。所以说那个大家应该注重的生态环境嘛。这个东西就别公司是有一个啊，亮来嘛。他不是今年我帮起想的想来。那您作为咱们村里面的一个负责人啊，就是像咱们村在这样一个人杰地灵、风水宝地这个地方，你对村里头这个比如说旅游呀、文化呀、历史啊，有没有长远的规划呢？有啊，社会也应该发展生态旅游，因为说第一个社会就还有点自然风景嘛没有破坏了，还有的古人这个风景，还有生态的风景没有破坏，还是那个生态走廊，我说古峡谷、古栈道，就我说的一行二三里，上烟囱15家平台6就住19不止，好把那种放豆啊建筑起来，旅游的人可以去那儿喝水呀，可以去那儿住啊，可以去穿越峡谷啊，可以体验那个峡谷的生态气候啊。社会前边有3个落泉，就是3个，就按这叫3个古汉字下叫落泉。第一个叫5号落泉，上叫5号落泉，就是说姓吴的是第一个。最后那个叫乔王落泉，上叫乔王落泉，姓乔的当时在居住了这个马饭沟，按这叫马饭沟。马饭口就湿地的那口叫是乔家沟，他流那个水就灌到第3个那个水瓮里边，以他的姓氏就是乔王落泉，那就有规矩的，他不是说没有，以前的古人的体。石灰窑普普通通的名字，像他的房子，像他的人们。然而在我的心里，他成了一个传奇，千百年来就这样走来。但是明天未来会是什么样